白天玩火，晚上真的会尿床吗？其实不一定是玩火，他如果是玩过度了，太累了，那晚上如果睡得太熟，可能会有一点点担心。听说梦到上厕所就会尿床，这是真的吗？有真有假，有一个想要上厕所的感觉，但是你分不清楚是梦境还是实际。吃龙眼干可以治尿床，这是真的假的？假的，吃多了以后都变得不好。你吃燥热的东西太多了以后，它可能嘴破上火啊等等。那些尿事一定要追根究底。小孩子尿床常让不少家长伤透脑筋，训练孩子不尿床的方法有哪一些？现场邀请到三位来宾跟我们一起讨论。尿床别骂，放松心情比较快好。压力太大会让孩子更紧张，反而夜尿会更戒不起来哦。相信每个人小时候都会有尿床的困扰，像我小时候就因为尿床被我爸妈修理得非常的惨。但是这个是小朋友成长过程当中没有办法避免的吼。但是我不知道说 Alan 你有没有这样经验，就是大人就告诉你说，你只要白天玩火后，你小时候，晚上的时候就一定会尿床啊。白天玩火是没有停过了，但是如果你白天喝太多水，晚上是一定会尿床。所以这就是另一个说法哈。那想要问这个叶医师啊，会吗？例如说白天喝太多水，然后或者是说白天玩火，它的影响力有这么厉害，到晚上都还会让你尿床尿不停？白天玩火这个说法有两个可能性，一个就是说叫小朋友不要玩火。然后第二可能就是说，他如果白天玩火，其实不一定是玩火，他如果是玩别的活动，那他过度了，太累了，那晚上如果睡得太熟，有可能是这样，也会可能会有一点点关系。所以等于是玩太疯了，疯到晚上累到没有办法起来去上厕所才尿床的原因嘛，也是有可能。所以有时候像这一种睡觉哈，例如说睡到太熟吼，是不是真的也比较容易尿床啊？是有可能，就像刚才叶医师讲的，是有可能的。所以白天在活动量上面呢、其实很多研究有在做，就是说你活动量白天如果是超过平常太多倍的，那个时候可能晚上那个膀胱的控制啊，大脑这个中枢要告诉膀胱的这个回路啊，可能会产生问题。所以很多家长他们就想说，怕小孩子晚上不好睡，所以白天就尽量让他活动让他玩太疯哦。有时候可能是造成尿床的一个原因，也有可能造成夜惊啊，然后夜尿啊，或者说是晚上的时候起来梦游，其实都有相关。那如果这样听起来的话它跟尿床相关的原因可能有哪一些？除了白天玩太疯之外，叶医师。那我要帮那个 Alan 爸爸说一点话，因为这其实跟遗传有关系。遗传所以可能说不定你爸爸妈妈小时候有这种。赶快去问阿公有没有。所以不要，如果自己的小朋友有这个，就千万不要骂他。原来不完全是我的错。对对对。然后另外一个就是男生本身也是一个因素，男生比女生容易尿床。那另外一个、为什么男生？就是我们的经验上，就是经验上统计上面就对。也许是男生白天会玩得比较疯之类的。对，然后另外就是说。我们发现小朋友他便秘也会影响到尿床。便秘，便秘感觉应该排不出来啊。这个其实是国外有做过一个研究，就是说他在治疗便秘的同时，他其实尿床改善的比例也比平常人快这样子。对对，那这个是真的有做过研究。那可能我在猜想说，可能你长期有一个就是没有排出的宿便在那边压缩着膀胱，但可能也是会有点影响。就让他就是比较容易有尿意的感觉嘛，就是可能他就没有办法储存那么多的尿意。对。其实还有一个族群，其实也蛮常见，注意力缺损过动症，就是过动的孩子，其实也有一些发现他们在大脑的那个冲动控制或者是行动动作控制的区域比较不成熟，所以这一群比较好动的孩子或已经被诊断是过动的孩子，他们在控制自己的膀胱或者是膀胱神经性膀胱的这些行为的时候，其实是比一般的孩子来得比较弱。所以有时候这些孩子就是你就很妙，一直在上厕所去尿尿了，我不要。去尿尿了，要上课了，赶快去，我不要。然后结果呢，过了一阵子他就尿下去了。他的控制就是他自己那个从上面的，我们叫 top down， 就是由上往下的那个控制的那个回路，他没有非常非常成熟。所以有时候跟这些比较过度精力旺盛啊，跟比较过动的这一群的这个族群有关系。那这样听起来回应到叶医师刚刚提到的吼，男生有可能比较爱玩冲动控制或是过动症孩子比较多，或许也可能是一个尿床的原因。对，因为男生跟女生的过动症跟女生的比例就是5:1，
所以这个可能跟那个尿床上面啊，还有过动啊，可能也会有一定的相关联这样子。嗯，那网络的谣言爆发之后，我们来看今天的 Miss Q。听说梦到上厕所就会尿床，这是真的吗，叶医师？有真有假，不一定哦。我自己的经验是我有时候会梦到要找厕所，但是找不到厕所。但那时候通常就是就是真的是该醒来上厕所的时候。那可能是说你的身体的感觉有一部分在睡觉的时候还保留，所以你会有一个感觉说是有一个想要上厕所的感觉，但是你分不清楚是梦境还是实境。对，这个是有可能。那另外一个就是说因果关系，就是说你不知道到底是哪个是引起哪一个这样子。因为我们有问过很多人说，还到了小学之后还会尿床的小朋友，结果有些爸妈会跟我们讲说，不是，他是先尿下去以后，然后他才在那边翻身，然后起来的时候他就说，妈妈，我梦到我尿尿。所以其实是搞不好是尿床，白天玩得太疯了以后，然后尿下去了以后，然后那个湿湿的感觉，然后让他驱动他的大脑那个潜意识的区域，让他去连接，对，让他去连接了一个做尿尿的那样子的一个梦。这个因果大家可能需要搞清楚一点点。像我小时候，我记得我还有一个经验，之前是说讲梦到上厕所就尿床，但是我小时候有梦到我去玩水。可能我慢慢走进游泳池，发现下半身慢慢开始湿上来，然后就尿床了。那而且啊，我的家人发现，我爸妈跟我讲的，他说可能大概都是凌晨一点左右就会尿床了。那他们可能以后就是凌晨一点的时候把他叫起来去上厕所，那这样子可以对尿床有帮助吗？其实是有帮助的，就是说在国外也有一些研究，就是有些孩子的确要半夜叫起来去尿尿。要提醒他不会在梦游当中吗？就搞不太清楚状况。对，可是这一个族群，国外的 study 他做的是，他是经常性的尿床，而且是6岁以上的那一个族群才需要去叫起来。那如果是年纪比较小的，就是我们现在在讨论，比如说3到6岁还正在戒那个晚上尿布的那一个族群的时候，这个时候我们不会建议爸妈去做这个中断睡眠这件事情，因为你中断了他的睡眠，叫他去尿尿的时候，其实白天起来的时候情绪又差，专注力又差，记忆力也变得很差。所以有的时候就是看那个年龄，3到6的时候我们不做这件事情，我们自然而然的去观察他是不是夜尿的频率有没有越来越少，譬如说尿布起来的时候已经渐渐有2天成功，有3天成功，这个时候你就试试看。那再来就是吃龙眼干可以治尿床，这是真的吗，王老师？假的，龙眼干是很多人会有以讹传讹的，龙眼干还要炒麻油，你知道吗？其实这其实是比较像中医的，我先越俎代庖一下下，有点像中医里面的阴阳理论，就是阴肾阳衰的这样的一个理论，认为说肾虚了或者身体比较虚了以后，它必须要用比较热的东西去补它。可是，在营养学里面啊，我们的看法是，凡是很多东西少量适量的吃都是很好。多吃多了以后都变得不好，你吃燥热的东西太多了以后，它可能嘴破上火啊等等，尤其小朋友更没有办法接受太多的麻油等等这一类的东西。所以我说，其实在这个过程治尿床这个过程中，不要用太多的这种网络上面的这些迷思，吃很多很多的龙眼干啊，尤其妈妈一直觉得说没有办法戒掉的时候，就会给孩子吃很多。我们最担心的是这件事情，但是在促进他发展或促进他成熟，我们不一定在讲说是治疗啦。的那个过程中，我们认为在饮水量上面的控制是最重要的。美国就有一个很有趣的一个研究，他发现大家都知道睡前不要叫孩子喝太多水，可是有些孩子就拼命的在睡觉前就拼命的一直喝水，结果我们就去研究说这群孩子到底是怎么样，我叫你往东你偏偏往西去，然后最后搞得尿床或者说是怎么样的一个过程。结果发现两个状况，第一个，这一群3到6岁的孩子在饮水的过程中把它当作是一种睡眠仪式，就有一点像0到3吸着奶嘴的时候要入睡等等那样的状况，所以他变成喝了水了以后才连接到我要睡觉了，睡不着的时候再爬起来的时候再喝一点水，然后我再睡觉，那不尿床才怪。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就是整天的饮水量不够，白天的饮水量不够，然后变成晚上的6到10点的时候去讨水喝来补足这一天的水量，
那膀胱当然受不了啦。所以美国那边的儿科的建议是这样，就是希望所有的小朋友在白天的时候把水喝水这件事情补到差不多，晚上的时候它自然而然就会稍微比较少一点。这跟我们一直有一个迷思，就是叫孩子不要喝水，不要喝水，你会尿床哦。这个其实不太一样的观念，还是要喝，但是我们的时间分配要控制好嘛。除了喝水这件事情之外，叶医师还没有哪一些的食物也容易增加你的尿意？我自己的经验是吃西瓜或是水梨，天哪，这真是跑厕所跑不断。那另外就是一些可能有咖啡因的东西，咖啡因的，比如说茶、红茶、奶茶，那或者是甚至咖啡，对，那可乐之类的吗？有这一些？可乐也会，对，也会，对，就刺激性的嘛，那如果这样比起来，小朋友会不会对这个咖啡因比大人还要来的敏感？就是他的上厕所，可能大人觉得说，我喝完咖啡一个小时，可能去上一两次，小朋友可能更膀胱更过动，更跑不停。我们刚刚都忘了提到一个年纪的问题了哈。其实我们小朋友三岁以下，我们都不建议去碰这些东西。对，那一般我们在尿床的定义的话，其实五岁以下我们也不会特别是说他有尿床的现象。大概因为我们在五岁的时候，大概有五分之一是还会尿床的，这是可以接受的。然后之后大概每年以大概七分之一的小朋友慢慢会改善。所以那就刚刚提到那个龙眼干，那有的人会觉得有效，因为本来它就是有一定改善的比例。但是我们也遇到过他吃的太多龙眼干，然后最后上火到流鼻血的也是有。对，所以这个不是说你无限制的让他一直吃就会好的。有的时候有些孩子啊，晚上怕尿尿，然后来找我们，那个妈妈就会跟我们讲说，没有，他现在担心他晚上睡着之后会尿尿这件事情，担心到睡不着。对啊。尿床是小孩常见的问题。根据儿科门诊统计，五六岁的儿童大约有10%到20%会尿床，成长到了10岁，还有5%的人会持续尿床，甚至到了18岁，仍然有1%的人无法克服尿床的问题。小朋友的年纪越大，发生尿床的几率会逐渐下降。可是到底要几岁不尿床才算是正常的？因为其实这个都是我们去定义的。那一般我们比较好记，就是刚刚有稍微提到，就是说5岁五分之一会尿床。那其实5岁之前，你可以完全不要说他的尿床，就也不用去管他，就是其他方法都不一定要用。那5岁之后，如果你觉得可能有影响到你的生活，也比如说就是很不容易清理啊，那其实那个时候再去考虑说，你要不要做用一些方式去改善这样子。那其实都不要太紧张，因为这本身是一个成熟的过程。对，它只是 有快有慢这样子。所以等于是说他5岁是足岁嘛，就是之前就让他顺其发展，这样可以慢慢的训练。对，那另外一个就是要注意的，就是有的人他本来已经半年不会尿床，他突然又会尿床，那这有时候也有一些疾病，比如说像是一些低型的糖尿病，他的尿量变突然变多，那他晚上没有办法控制住，那有些是泌尿道感染。对，所以这如果说这种反而是要特别注意，他已经半年不尿床，他突然又开始尿床。他不是又固态复萌可能有时候是一些疾病的问题，身体的问题，那有时候是压力的问题。压力。在我们刚才在讨论这个3到6岁这正在戒尿布跟戒夜尿的这一个阶段，其实他们没有什么太大的压力，除非大家把这件事情扩大跟放大来看。譬如说我家老大在快4岁的时候，然后那个时候就是我们就脱掉晚上的尿布啦来训练，因为他白天有在上学嘛。哦，老师说5岁都不用了啊，很 OK 啦，那2个小时都撑过去了。那我们就是那不错啊。那晚上来看的时候，就像我刚才讲的，晚上有好几个晚上的尿布都没有湿了，我们就试试看。那我们就试的过程中，其实就是一定会有失误的时候。那失误的时候，你就会发现他自己失误，他就很紧张，他就醒来了，很紧张。然后因为我们全家都睡在一起嘛，两岁的弟弟就爬起来说：“哥哥尿尿，哥哥尿尿。”你看，反而小的还指责大的说：“你尿尿，你知道？”然后哥哥就很就是整个就很有压力，跟很挫折那种感觉。然后甚至有一次还在晚上的时候，就是我跟妈妈起来已经要换床单了，不然的话没办法睡啊。他就说是爸爸尿的，赶快把责任说别人，那个就变成有压力。对，但是那个有压力的那个过程，其实会延后戒尿布或戒夜尿这件事情。为什么？因为其实他更紧张这件事，甚至有的时候有些孩子啊，
晚上怕尿尿，然后来找我们，我们说啊，我怎么啦？那晚上就放轻松一点啊，没关系嘛，才3岁多，再就包尿布再包一下下嘛。然后结果那个妈妈就会跟我们讲说，没有，她现在担心她晚上睡着之后会尿尿这件事情，担心到睡不着。哦，对啊，她很怕这件事情。所以不要看小朋友这样，她其实感受到了这个压力也很沉重。是。那我们知道说，可能或许哦，3到6岁哦是戒尿布的这个黄金期，可是有人上了小学哦，小一、小二哦，甚至到小三哦，她都还在尿床哦，这时候是不是应该要比较更积极性的来帮助她？对，其实到了小学以后。后就是像耶斯刚才讲的，大概还会有10%到15%的孩子会有尿床这样的一个行为，可是我们也不一定定义这一群的孩子叫做有问题哦。对，好，还不会到这么快就说，哎，他一定是有什么样的一个问题。我们会去观察他白天的活动量，还有他的排尿的一些频率，我想儿科应该都会帮忙。哦，那会不会他真的就是白天的时候就是1-2个小时就尿一次？那有可能。那有些孩子的膀胱比较敏感，或者他对尿尿这件事情很在意的话，他常常这种频率是很高的这样尿尿的话，他的膀胱容量一定没有办法很大。就是我们在讲那个 capacity 那个容量这件事情，那这个膀胱容量到了小学之后能不能训练？我告诉各位，可以的，可以，这是可以的。也就是说，当孩子有尿意的时候，比如说妈妈我想尿尿，爸爸我想尿尿，结果你会发现，哎，不对啊，刚刚不才去玩，对啊，刚刚不就才去，或者说才半个小时之前，1个小时就去尿了，这跟我们常理跟我们大人不太吻合啊。这个时候我会训练孩子，因为是在白天，在轻意识的状态之下，我会跟他讲说，哦，你要尿尿是不是？好，等一下我就带你去，或者说是我等一下跟你讲在哪里，你等我一下下哦。我会刻意去训练那个 capacity 那个容量、那你白天如果不练的话，你晚上这么长的那样的一个时间，根本就撑不过去。所以我觉得上了小学以后，我们要在家训练的时候，就譬如说出去外面啊，或者在家里面啊，你可以稍微用一些这样的一个方法。反正如果孩子已经非常非常焦虑跟非常非常紧张的时候，那个时候就带他去。可是有几次你一定会发现可以被你成功训练起来的，所以这就是变成说我们人为的去训练那个膀胱的那个容量。那刚刚有提到一个就是日间频尿了，那其实也是另外一个问题这样子。那到后来我们也是要先看他是不是有尿道感染之类的。对，那如果说单纯他其实都很正常，那只是说一直频繁的上，那其实有时候是可以稍微控制一下。对对对对对，但是也是要注意说不要去责骂他，过长就对了，或是基本上就不要再造成他更大的压力。对，因为其实我们小朋友的压力可以分正向跟负向嘛。如果说你是刚刚好的压力，比如说有的小朋友他去上幼稚园，他发现大家都不包尿布，他自己会想说，哎，我应该跟大家一样。但如果说你这个压力太过头，他就变成一个负面的一个压力，就造成他压力更大，让他变得容易会想上厕所或者是尿床这件事情。也有很多人都研究发现，就是借白天的尿布或借晚上的尿布这件事跟智力一点关系都没有哦。对，有些人就讲说他借得快，他的脑筋发展的比较好。有的阿嬷会干嘛安尼呢？隔壁那个像那个较巧，你看今麦拢面包啊，你怎样？所以他其实哈，两者相关性哈是没有，但是很多家长哈，尤其老一辈的哈，喜欢把它串联在一起。叶医师，如果说遇到这样的情况哈，我们要怎么跟家长讲？然后或者是小朋友的在什么样的情况之下，他必须要治疗，然后才有办法就是避免影响到他日后的生活。如果真的万不得已的话，还是有药物可以使用。对，就其实还是有一些药物，但是基本上大家都还是怕它一些副作用啦。所以就除非说你真的是很严重，那或者是说你真的有临时的需要，比如说你要去参加营队活动啊，可能你又怕担心他会尿床的时候，是可以有一些药物可以使用。对。那如果说吼这个尿床问题吼没有改善的话吼，它有可能会造成他日后的这些不管是人际或社交受到影响嘛，甚至自信心。这种如果说你是不是住校，我觉得应该别人不一定会知道，那倒是还好。但如果说你是有住校的需求或者什么，这种可能就是或者跟人家。在家里面以外的地方睡觉的话，那可能会比较会有压力。所以这些可能就会建议说，看适度的做一个治疗这样子。但如果说其实在家里面，就慢慢等他成长，你就在床垫下面铺防水垫，因为它有一层防水层，会让孩子泡在水里。哦，他的尿尿就不会渗到床垫里面去，然后变成很没有感觉。
造成小朋友尿床的问题有很多啊，除了刚刚提到的这些遗传的因素之外，有时候是心理的因素啊。例如说，像我小时候那个厕所吼在户外吼，然后你就要走一段，然后半夜的时候你就觉得说，天哪，好可怕，好像有鬼哦，然后你就不敢上厕所。有这么远是不是？你带小朋友步伐比较小吧，你起码走出去大概要差不多30秒要吧，要走出去。所以这时候我妈妈呢，他们就准备了这个夜壶，可能在房间里面。对，以前可能是没有这一种套房式的有卫浴嘛。那我就觉得，这个方法有时候还不错。那甚至还没有什么其他的方法也可以改善或是告别尿床这个问题。可是我觉得家方这已经不错了，走到户外难免会怕。你知道我儿子连那个自己的那个卧房要走到那个都，我不敢，会有鬼会出来。我们只好派弟弟带他去。哦，弟弟，两岁的弟弟可以带。弟弟说：“我来，我带你去，你知道吗？”就会这样子啊，所以他还是会有一些心理作用的那个交互作用在那里面，没有错。那一般来讲，其实在尿床或者说是会尿湿裤子这个过程中，有一群的孩子是尿下去的时候完全都没感觉的，也很大一群就是这样子的。那你知道你尿下去了吗？白天起来说啊，有这件事吗？躺下去又继续睡。所以他连屁股湿湿的这件事他都没有感觉。是，所以这个就是我们要提的，这叫做感觉再教育。就是我们在这一群小朋友的成长的过程中，我们希望尿尿不要造成他们的压力，但是这些感觉失掉的这些感觉必须要再训练。为什么？因为现在尿布做得太好了，而且非常非常透气，他晚上可能要尿两次三次了以后才会满到他不舒服的感觉。我常常在看这个东西就觉得说，哎呀，原来是现在的东西实在太进步了，又透气，然后又不会让他屁股湿湿的那样子一个感觉。所以这个时候我们会用渐进式的一个做法，也就是说我们会提醒家长，当你的孩子的尿布已经有几页是没有湿的，对，那这个时候你就要开始考虑说，你要让他穿棉质的，或者说是那种比较厚的那种内裤，让他去睡觉，那另外呢，如果你觉得棉质内裤不行，它还是会湿或者说是什么的，你就在床垫下面铺防水垫。对，那为什么要铺防水垫？除了第一个，不要让你晚上清或者是白天清的时候太麻烦。第二个，因为它有一层防水层，会让孩子泡在水里。他的尿尿就不会渗到床垫里面去，然后变成很没有感觉。你知道我们在观察晚上孩子在睡觉的时候很妙，他尿下去了以后，你会发现孩子还会翻身到他没有尿的地方去。对，继续睡。真的就很厉害，你知道吗？那孩子的睡姿常都是这样嘛，早上起来的时候是360度，已经不知道转了几圈了。那所以他既然会这样的话，那表示他的那个感觉这件事情是可以 training 的，是可以训练的。你如果尿布都一直包着的话，恐怕他往后他要把它训练成成功的时间也会往后移。所以有时候我就说，棉质内裤的时候就要上的时候就要上了，尿湿几件裤子或尿几件床单或被单，这是必然的过程。其他就是说可以让他有点参与感了。刚刚比如说讲到说，你尿尿的时候要让他有泡在水里，用那个防水垫。对，那另外就是说，其实你在收的时候，你也可以让他一起参与，让他觉得说，这个其实是有后果的，对，就你要一起收，但是不是要骂他，只是说让他知道说，其实你。是你造成的，你不起来上厕所的结果就是要跟着我一起收，一起打理这样子。对，我其实最想讲的是，其实孩子在训练的那个过程中啊，其实他自己也会不好意思尿床这件事情。那如果你的态度放得越轻松的话，其实孩子就会觉得说，我没有被骂，我是不是应该要长大了以后，然后应该要来这些东西也算是我的一种独立。所以我反而会倒过来用鼓励的这个方向，也就是说，我们常常在行为上面的训练方法是用几点跟奖励制度嘛。对，可是我们通常都是苛责那个尿下去的次数，可是我们并没有去急，你已经几晚没有尿下去了。对，所以你如果用那个代币制度，今天一个晚上你没有尿下去，两个晚上没有尿下去，三个晚上没有尿下去，那是用一种刚才叶医师讲的正向的鼓励的那个方式，不但没有压力，又期待自己长大变成哥哥姐姐。